现在时间6点32分。不可能每天我都有早餐，还用早的？不理我，sorry。干嘛去啊？好，香蕉不够黑，我可能不吃了。突然转型成排球选手，真的，这也太扯了吧！几点了？这个是认真的笔记，认真的笔记，认真的笔记，每个都超出。拜拜，我去上早八喽，明天见。哎，刘翔，早餐要记得补啊。